孩惊讶地发现贝壳里竟藏有一只小鸟，里面还传来鸟的歌声。她好奇地放在耳边聆听，下一秒竟突然失去了意识。幸好村里的几个女孩路过叫醒了她。女孩的父亲生气地将她拉走，并警告她不许和村子里的人来往，尤其是村长的女儿。女孩想和父亲解释，却无论如何也发不出声了。鹦鹉途经此地，发现了女孩的异常。原来那是一种名为寄居鸟的虫，平时飞舞在海面上，以海草为食。若察觉到大海有异变，就会集体上岸躲进贝壳中，并发出细小的鸟叫声，警告其他同伴。若人耳近距离聆听这种贝之歌，就会遗忘如何发声。这种病也不难治，只要每天多听别人讲话，用不了多久便能恢复。可不知为何，严厉的父亲似乎内心憎恨着村子。他带着女儿魏奈一直独居在远离渔村的海崖上，坚决不许魏奈与村里人接触。可爱玩是孩子的天性，魏奈还是偷偷背着父亲与村长的女儿成为了朋友。寄居鸟上岸